打呼这件事，我想大家都相当熟悉因为不管是亲友啊，或者是甚至自己本身可能就有一些打呼的问题。那要了解打呼这个问题，第一个我们要先从成因开始谈起。这边是一个呼吸道的一个模型，我们可以看到呼吸道是由很多的肌肉所构成的一个结构。当人是清醒的状态下呢，因为肌肉有张力会让呼吸道维持一定程度的畅通。但因为很多原因，有些患者在睡着之后呢，肌肉张力降低之后，呼吸道会变得相对狭窄，而空气通过相对狭窄的呼吸道与组织摩擦产生震动，会发出隆隆的鼾声，这个就是打呼的来源。